哎呀，这天儿太晒了这呀！哎呀，好渴呀，喝点水，喝点水。喝饱了，没这么热了。哟，小伙儿，别在这喝水啊！看不嘛，又热又累的，这风儿再搁呀，压得我推不动了都。那一块往回走啊！也行啊，都俺这一口啊。哎，刚才喝了水挺多呀，有点想尿尿怎么办？你这么一说，我也想尿尿呀。哎好，哎，你这个鱼儿都不看路呀！哎，这腿儿明明是你撞我呀这，这还有理了。哎，你咋了？那什么，我着急去北边上厕所，幸好你先让我过去吧。偏不，你看看北边哪有像你这样的暖空气啊？还是冷空气啊？那我刚才过去了，哪怕太热，我得去北方凉快凉快。哎呀，我不管你上不上厕所，不给我道歉，不让你过。哎，你个倔老头儿，哎呀，憋不住了怎么办这？哎呀，这梅雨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我还越想越大着。